其实哦，阿未看到物件进前，我嘛唔敢确定是宝还是草。会藏伫银行内底物件，绝对就有价值啦。凡说是一挂黄金，还是珠宝，啥物啊？毕竟哦，无人会将粪扫藏伫咧银行的保险箱内底，你讲对吧？嘛是有道理。等你若提到手啊，咱就准备要翻身啊啦！死狗，你都唔免踮伫江口看遐人的面色啊！你敢知影？我看你去人欺负，比我家己去人拍，我更加艰苦，更加唔甘呢。希望自己所事哦，会当改变咱的命运。这个王辉哦，我专工坐上早的班机，飞转去泰国，要调查清楚。哎，我俩，你真正免我陪你去吗？唔免啦，机场人遐尔多，若是予熟悉的人看到，传到阮大家遐，我又搁准备要逃避掉。好啦，你辛苦呢，我都留伫台湾，予你力量。Good luck！ 等我的好消息，你赶紧回去休困，爱记得抹药啊。一路顺风。我叫你过来起来，就是为着要听破蒋介勇伊的小鬼仔卡。即马所有收集的证据拢无得找啊，我唔知我来去要创啥。你唔是讲遐个证据拢藏伫个泰国皇家银行的保险箱内底？像你手头的锁匙无去啊？啊，不过证据还搁伫个，只要等你把身体养好，甲银行遐个人联络，凡世因搁有优别的锁匙。当初是我去办的时阵，银行的人搁特别交代讲，锁匙袂当碰去。只要证据伫个，一定搁会有办法。你这尔够操烦，会影响到身体健康，领导搁较无价值。大嫂，子倩。哇，少怀，来，坐来讲。啊，妹啊，我家己啊，要吹囡仔。你家己的好啊，你用啥物吃啊？你大嫂是关心你，我看你早间呢大粒瓜、细粒瓜，今日会感冒，啊，你赶紧吃吃。啊，瓜等来吃吃，也不要紧。上重要的是要让大嫂欢喜。大嫂，你看。我找到狗狗的项圈啊！那也呢？刚讲窃听器派去啊，安尼我都白了工啊！你顶下不是讲狗狗的保安啊已经断掉啊？今嘛哪会搁找到项圈？当初大兄把保安啊断掉的时阵啊，我就赶紧把项圈找落来。就讲哦，留一个纪念嘛好啊，啊时间久啊，我就袂记啊。啊好佳哉啊，昨哦物件落到开拖卡的时阵，我才收到啊，我就赶紧提好大锁啊。对哦，无遗憾嘛好嘛。你替大嫂找到软软物件，阮大嫂真欢喜。是讲你拄只讲物件落到规涂骹是啥物状况？发生啥物代志？其实啊，是蝴蝶找到啊，伊要等着我看到，我就赶紧摕过来给大嫂啊。虽然大嫂无法度讲话，啊，不过伊学了，你做了真好。不要紧啊，大嫂欢喜上重要啊。
因今麦咧邀请伦伦来帮啊，什么狗狗项圈，到底是讲啥？你要创啥？这个不是伦伦上介意的帮啊，你提这个创啥？今麦林子谦那个稍微透灰，那不是什么人讲话，林子谦哪会知影帮的代志？啊！你哪会一个人来？蝴蝶起码在倒位，伊毋是应该陪伫你的身边照顾你。伊今日陪转去泰国，公务代志要处理啦。啊！我拄则来的时阵啊，有看到小丑在跳舞的，我先去看麦啊。大段仔行，较细力哦。好。哈哈哈！啊！况且潘石，我也不需要收拾，应该是去蝴蝶堆去啊。魏先梅，真正跟我想的同款，你要讲话啊？这个事情才无妙。若无伊，哪会雄雄飞去泰国？唔就是爱去皇家银行开保险箱？伊哪底？拢是姜凯勇伊当年犯罪证据，若是真是叫蝴蝶提去，安尼就害啊！咱的计划敢是拢去了了？你是莫遮尔啊着急，我阁有办法。我会为蝴蝶去遐陈东俊迄边下手，蝴蝶若是真嘛着啥物证据，一定会找伊参详。即个我飞泰国回来了后。我保证，我未来伫咧姜家的位置，唔那会当坐到更较稳，甚至有机会爬真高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迄支皇家银行保险箱的锁匙，会当替咱两个人拍开一条康庄大道吗？那是康庄大道，是前程似锦，因为我家的建股。我的处境甲局势就会完全变怪，以后我就唔免看别人的面相啊，甚至是因拢爱看我的面相过日子。哎呦，那安尼保险箱内底是啥？是黄金还是钻石？若无你哪会当这么确定？你以后会当怀你行？比黄金还是钻石，搁较有价值。会当予咱永保安康。这啥啊？这录影带即卖已经无人在用啊啦。还佫这个笑破，看起来足旧的，这至少嘛放几啊十年啊，这看起来一点仔价值拢无呢。蝴蝶啊，你即卖甲我讲算笑哟。唔捌话啊你，遮哦拢是公开养犯罪证据。你知影我伫讲啥吼？无怪你拄才讲这个物件会予咱永保安康哦！我的小蝴蝶啊，哇！这届哦，你真正是乌着半呢。哦，安尼咱的未来哦，绝对不是镜花水月，是要走花路啊啦！哈哈哈哈哈！看唔着着的啦！啊，对，大痛对大痛，我都要较冷静啦吼。好，这物件一定要保存得好呢。我看是放在我家啦，我再来找时间啦，把这录影带哦转换格式，顺便把这旧的相簿拢扫描起来，全部拢做为存伫咧随身碟内底。那时间啊到啊，这物件就会当予咱化水的简单啊。你讲我有搞哇？搞，你真正足搞的。来。我给你浸一下，当作奖励。我就看恁这对高男女会当地偌久。陈东俊，你就暂时替我打工，等你把所有证据拢存起随身碟了，我再来扣你。我辛辛苦苦替伊炖一碗煲汤哦，伊在我面头前讲，某诶。
多谢你辛苦啊，足香足好啉的。结果呢，我头一刮过去，伊想要用一碗煲汤把我淡掉，我当场脏掉哦。你讲我敢没菜心？哦，爸，你安尼做实在伤过上妈的心啊！你唔知道。来，请老公。其实嘛，无像爸讲的遮尼害啊。就是讲的，嘿，我足无简单，才找着这三行人中白、人中黄、甲金枝，去互恁爸嫌到无一块好。哈，爸，安尼就是你唔对啊，迄药材是听哦，就足珍贵的呢。哎呀，迄物件足珍贵的，你个结晶啦，放三十年的屎啦，泡屎做甘臭。你讲啥？妈，妈，你解释清楚，你想要买点这么恐怖的汤啊？啊，就恁爸啊！啊，最近伊火气大，嘴甲拢破去啊！哎，我足无简单，你找着这三项上解解毒、上解退火的呢。啊，我想讲要害伊赶紧好诶，我都三管齐下啊。什么三管齐下？你这根本连抹杀亲女啊！你这个死无良心的啊！哈，是啥物人讲迄嘴甲破气，听甲哀哀叫，迄白沙一哭就是开半点钟的啊！哈。都准讲啥呢？你嘛袂当逼我吃这啊！我敢讲你。好啦，妈，爸，恁两个啊，恁两个行李拢款好，咪代表恁要去度蜜月啊，安尼真好啊。啊，是安怎要为着这个代志冤啦？啥物该度蜜月？无啦，啊，都恁爸啦，讲要去泰国调查当当年的爆炸案。爆炸案。我会记得杨香水就是为着要替因囝报仇，才会借万条番的手要甲妈甲丹丹的做伙绑死。这当当年的爆炸案去牵连的无辜，我嘛感觉真亏欠。要唔过我听林子清佮万条番咧讲，我感觉根本就是姜开阳家己的阴谋。啊，虽然讲迄姜家规家伙拢搬转来啊，也唔过因的势力伫泰国也是真大，你要家己去。袂用的啊，我袂放心，我对你去。袂用啦，人梓潼哦，今日多灾多的，足无简单，等于你身躯边，你留伫遮就好。爸，就算是嘛梓潼人伫迄遮，伊嘛会赞成我的决定啦。搁再讲，有我伫你的身躯边看头看尾，妈咪较放心嘛。妈，你讲对无？还袂讲，你家己去泰国，我嘛感觉淡薄仔袂放心啦。哎呦，无你倒位咧袂放心啦？啊！伫个泰国，姜家有姜家势力，我有我的人脉啊！而且，爸，啊，你嘛知影妈的个性，伊拢无咧惊啥的。啊，既然拢开，谁讲伊袂放心吗？你阁唔反对？啊，对啦，就安尼决定啦。啊，今日爸仔囝要去，去甲开牙讲一声啦。所以讲开牙，你有灵有声，都保庇因爸仔囝一路平安。啊，进前敢有迄？有啊，伊伫藏伫红叶路顶。啊，这就是一个聚宝盆尔。是哦，向哥，我进前像迄拢毋捌看过呢。啊，进前哦，你拢无闲公司啊，佮梓潼的代志咩？对吼。亏啊，在上。进前是因为不好子孙将军受贿了，搁请开啊原谅呢。